这个美国跟中国的贸易战啊，继续战下去，对台湾有啥物影响呢？学者认为，虽然有部分的台商会考虑回来台湾投资，但是台湾的加工品会愈来愈歹卖，长期下来对台湾的经济真不利。美国中国贸易战最新的战况，美国总统川普化关税制裁，贸易战敢讲真正是战未算。美国的谈判策略是在签约之前随时可能变卦，所以美国的谈判桌上任何一个事情，你都要把那个当业障，你不能当真。学者认为，川普是咧对中国施加压力，贸易战最后会安怎，即马阁真歹讲。但阁确定的是，台湾为去年第四季到今年第一季出口的表现拢无好，确实受到美中贸易战的影响。那是阁继续落去，恐怕连台湾的经济拢受到真大的影响。美中的贸易战如果继续打下去的话，双方的进出口数量一定会减少，那会对台湾的这个总的贸易会产生不利的影响。台湾不少科技产业的零组件拢是为中国进口，无前继续拍关税范围，一旦去影响到电子零组件甲自通信的产品，那呢台湾加工产品卖更加歹卖。虽然有台商会考虑转来台湾投资，不过整体来看对台湾的经济无好。美中贸易战会安怎发展，就要看这礼拜正常举行的美中协商，敢有一个具体结果。